没错，这是一整盘活力四射的马粪海胆，每一只都有手掌那么大。你知道为什么叫它马粪海胆吗？相对于紫胆和黄海胆，现在正是马粪海胆肥的季节。用剪刀沿着嘴巴的边缘剪开，里边肥美的胆肉真是一目了然。剪开以后，用镊子或者筷子挑去它的内脏，然后小溜的清水把它清洗干净。记得当初打工的餐厅每天都要准备300个以上，有的客人一顿就能吃30个，可想而知马胆的人气有多高。今天全部的海胆都是满满的肉，真是没有让我失望。那咱就做一道餐厅高级的海胆料理。用小勺子很容易就可以把胆肉挖出来，挖出的胆肉要像我这样把它放在吸水纸上，为了口感更好，要吸去它表面的水分。那么海胆怎么样才是正宗的吃法呢？咱们取一片寿司海苔，以对折的方式把它拆成小块，把胆肉夹在海苔中，这种方式可以直接感受它的鲜美。但是要说最痛快的吃法，还得是这个装有满满胆肉的豪华海胆饭。寿司米饭里铺上海苔，我是真的想把这8只海胆的胆肉全放上去，淋上适量的刺身酱油，这个只要看见就走不开的海胆饭，味道真的绝了。